一身是胆的主人公是谁？一身是胆的主人公是赵云。赵云是三国时期的蜀国名将，他在蜀国名将黄忠过期不归后，带兵出寨接应，却与曹操亲自统帅的部队相遇，且战且退，救回张柱，退回寨中。曹操大军袭来，直扑蜀营。赵云的副将认为赵云已经回来，而后面的追兵凶猛，急忙要关闭寨门，赵云却下令打开大门，偃旗息鼓，命弓箭手埋伏在寨外。曹操到达，看到大开的寨门，心想必有伏兵，急忙撤退。此时蜀营金鼓齐鸣，杀声震天，箭支飞速射向曹军，曹军惊骇，撤退时相互踩踏，伤亡不计其数。第二天刘备查看情况，对着赵云感叹，子龙一身都是胆也，一身是胆由此而来，后常用于形容胆量大，无所畏惧。